哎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是 Brian B 啊。喂，今日迟咗出门啊，眨下眼而家两点钟啊。平时咧我都系一点钟啊，或者十二点半啊，已经系出门送餐噶啦。OK， 阿 Carol， 全力赞助 Bilo 咁样饭堂第九十六，哇，九十六，我仲未 plan 好咧，一百集应该要做啲咩？但系咧已经招到一啲即系卖二手电脑嘅公司咧，就会 sponsor。送九部电脑俾啲儿童院，所以咧我就会安排呢九部电脑咧会安排放喺边一边一间儿童院，所以咧多谢晒我哋呢个赞助商啦。同样地，头先讲咗啦，都要多谢阿 Carol， 仲有一位多谢我哋嘅 Adult Three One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OK， 今日咧就会将呢四十五份嘅呢一个肉骨茶咧送到去。乐善残障福利中心是 July 11条石的，我知道咁跨境大家都会担心，其实你放心，我的这个防疫措施是做得很好，有口罩啦，又有手套啦，这个面罩还有一个口罩，所以我会带齐先去儿童院的，所以咧，放心啦。仲有加上咧，我唔系跨州、跨境或者跨县去玩，我系做正经嘢嘅。系啦，今日会点解会咁迟咧？因为头先咧，因为呢大半年咧，都系有听过香港嘅娱乐新闻咧，就有一位叫姜涛嘅，亦都有一位叫 Mira 嘅，同埋一个 Era 嘅呢个组合咧，哇，红到棒棒棒！我想到而家近排仲传緊一个叫做姜台唔係姜涛，姜涛唔红，水火不容，哇，呢句嘢真係。所以呢我今日呢终于滴起咗心肝呢，就睇咗姜涛嘅呢个 MTV， 佢嘅 show， 佢唱歌功力。OK 喎，呢条友仔得个22岁，呢廿一定22岁嘅，亦都系第一届全民造星选出嚟嘅冠军得主，但系即系佢哋嘅经理人叫花姐。OK 喎，后生仔咧唔会系嗰种咧跳到咧唱到走晒音，佢每一场 show 几乎都系真唱，我哋叫真唱。现在有些中国大陆的男团呢全部咪嘴，再加上那天我看到一场真人 show， 呢中国真人 show， 张星哲都咪嘴假唱。OK， 无话可说，现在既然你们为了赚钱违背良心的 OK， 我无所谓，这个是你们的体力和精力。我觉得身为一个歌手你咪嘴不是那么好。因为 我自己本身就算聲沙咪落 key 囉，咁簡單，咪嘴即係等於呃觀眾，啱冇成員，啱唔啱？啱唔啱？好啦 ，OK， 而家就慢慢聲將呢個四十五份嘅肉骨茶送到去樂善殘障福利中心，記得煮嘢都係，我都係要憑實力真材實料，唔會假手於人。多謝曬阿 Kill， 多謝曬。在读书里面 Let's go！OK， 都是一样啦，送到去这个门口那里我就要嗱声出回来了，因为疫情依然都是6000多宗，所以我们都是要为安全着想呢，就送到那边就嗱声走了。OK， 多谢晒阿 Carol 全力赞助 Bilo 咁样饭堂。96，仲有4集 ，OK， 多谢晒达督 Three Warren。咁当然啦，头先讲到姜涛啊，哇，希望喺呢个疫情同埋喺呢个时势咁乱嘅时势，都可以出现一个超级巨星。希望所有嘅朋友都可以喺呢个疫情咧揾翻到自己一个出路啦，就好似呢个姜涛咁啦。好啦，咁啊讲咗呢个娱乐新闻咧，都唔讲咁多啦。都要講翻我哋呢個平台 ，OK。咁咧，所有嘅朋友，如果你真係想出翻一點點嘅力咧，俾呢班兒童寫個愛心餐咧，你只需要去到Carol 嘅呢一個
YouTube 頻道咧 subscribe 佢哋嘅呢一個頻道，跟住達督就會額外再會捐多一份啦。記得話你 subscribe 咗之後，你 screenshot 起上嚟 send 俾阿 Carol。阿 Kero 就會額外再捐多一份，多謝所有朋友出這個小小的力。好了，不說那麼多了，就嗱聲要開工了。開什麼工？當然是 Grab 啦。 OK， 現在這樣的時勢，賺得一分錢就賺得一分。 OK， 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勤洗手，戴口罩，拜拜。